后他们那个奥布斯厂家，他说把那个旧的退掉，就换台新的，赔了6300块钱，3倍赔偿，赔偿是厂家赔的，不是京东赔的。我们今天也把所有的商品出入库的记录视频进行调取。那目前核实商品呢是厂家直供的这个品牌方直供，厂家直供的新货，出库记录也没有异常。我们是目前呢已经协调相应的品牌方，会针对您的订单问题来进行处理。您这边合理的诉求，我们会尽全力呢协调给您争取的。我们也会做进一步的追责。毕竟是买的我们奥克斯嘛，我们这边呢也尽快把这个事情给他处理掉了，毕竟给他造成困扰了嘛。那你们给京东的货是100%是新机吗？对，我们一年也销售过1000万套的空调，没必要就是说我们去搞一个2手的空调给用户。目前不能锁定到底是哪里的问题，我们厂家在跟那个叫什么，跟京东在查这个事情。因为京东它自己实际上也自诩着这个自有物流啊包括这个质量的保证那我觉得可能京东可能服务要更好一点。安装的时候那个我们师傅就拆机嘛，一拆机就发现不对。我一看面板就知道不对。我说我这次已经上过装的，我不能装。那个内机已经开了口子，那个面板呢，就是挂内机的面板都是装过来的痕迹，还有那个电源线还剪掉了。那我们哪里敢装呢？我们装上去，我们就要承担责任。零食品 APP 等你下载。